我和他第二次见面的时候，就控制不住的自己跟这个高智商的男人同居了。他说他很爱我，他说燕燕，我是属于你的，我们彼此相互欣赏，我以为我们会一直这么幸福下去。直到他参加了一档黄金时间的访谈节目，主持人道：宋先生，您如此年轻有为，想必追求者众多，是否有喜欢的人了呢？宋远航笑了笑，双目直视镜头，一板一眼地说：物理才是我永恒的追求，我是某视频网站的科普 UP 主。宋远航是名校天体物理学博士，目前就职于空间科学中心。我之前的一次有关天体物理的基础知识科普视频时，托人邀请到他作为嘉宾，他扎实的知识，深入浅出的介绍，把枯燥的物理知识讲得非常生动有趣。视频播放破100万，观众要求他作为常驻嘉宾出现在我的频道，于是我们俩认识了。为了跟他保持良好的联系，我经常会在微信上跟他聊天，他无论是多忙都会回复我的微信。我对他的印象极好，再加上他长相清秀，浑身一股用心做学问的气质，认真起来仿佛日月变化，星辰交替都与他无关一样。可他研究的恰恰又是浩瀚宇宙。我平时热爱读书，读的内容千奇百怪，什么都有，经史子集，诸子百家，志怪一谈，海外奇闻均有涉猎，因此与人聊天时从来不缺话题。我总是有意无意地跟宋远航聊天，他好像也被我天南海北的漫谈吸引了，渐渐他开始主动找我聊天，我们俩私下约了一次吃饭。之前在网上看到一个浪漫的说法，金的原子序号是79，形成的方法有2种，一种是超大型恒星的死亡，那些从宇宙初期就存在的，比太阳的质量大上成千上百倍的恒星，在生命的最后一刻，会通过一场无比绚丽的超新星爆炸结束自己的一生，金元素由此诞生。还有一种是中子星合并，中子星的密度超过1亿吨每立方厘米，2颗互相缠绕旋转的中子星，在超越时间的时间中互相凝望注视，在超越时间的时间中一点一点的靠近，最后在互相触碰的一瞬间，砰！无与伦比的大爆炸发生了，黑洞诞生，产生的波动甚至能撼动空间本身引力波，而金元素就会在这个过程中产生，并挥洒到无穷无尽的宇宙空间中，在漫长的漂泊流浪后，其中很小很小的一部分偶然落到了地球上。所以你看橱窗里的金项链反光的时候，是它在重现亘古恒星们的余晖。我说完这段话笑了笑，宋远航放下手中的筷子，用心地听我讲。他注视着我的双眼，非常诚恳认真。这个说法大体上是没有问题的。事实上，地球上较重的元素都是来自于恒星等其他较大质量天体的演变。举个非常简单的例子，我们的太阳现在是氢核聚变，氢聚变为氦，按照元素周期表，氦后面是锂，但核聚变并不是一个一个按照元素周表去产生重元素的方式。从天文学上讲，除了氢与氦，其余元素都是重元素。这些散落在宇宙角落中的元素，都是这些天体在演变过程中逐渐产生，然后它们跨越了时间空间，分布在我们周围的空气、土壤、岩石、生命体里。所以说，我们是星辰之子，也似乎有道理。他说起这些，眼里的光芒如同夜晚的群星一般闪耀。难为宋先生了，为我解释这些，真是有些大材小用了。与舒小姐聊天颇为尽兴，我一直以来只是作为知识的吸收者、接收者，即使是输出者，也很少面向普通群体。但是跟舒小姐聊天，我非常高兴，她丝毫不掩饰对我的赞赏，清脆干净的声音回荡在我的耳边。生命出现在地球上，把极为小概率的事件变为了可能。我们的存在本身就是严酷的宇宙规律下一个美好的偏差。我直视着她的双眼，不知道为什么，她说起这些，我感到脸通红。在这么严肃正经的话题下，我却在幻想她不着寸缕与我耳鬓厮磨的样子。我端起水杯，喝了一口水，冷静一下。这种感情确实来得有些奇怪。不知道宋先生是否有女朋友了？宋远航也没预料到我会这么问，一下子愣住了。目前是单身，他老老实实地回答了我。哈哈哈，冒犯了，宋先生如此优秀，我实在是好奇。我又喝了一口水，压住心中的激动。那晚我们相谈甚欢，他兴趣爱好广泛，我们俩总会在某个话题上找到共鸣。分别之际，两人依旧有些意犹未尽。宋远航提议送我回家，我坚持不行。我们俩一起走了将近40分钟，在遇到他之前，我从未跟人聊天如此尽兴，心动来得这样快。宋远航亲吻了一下我的脸颊，晚安，舒小姐。宋远航提议主动要上我的科普视频，我欣然同意。自那次晚餐以后，他对我的态度亲密了许多，总是亲昵地抚摸我的头发。作为一个女生，我就是个傻子，我也知道这是什么意思。视频录制完以后，我在跟工作人员一起收拾器材。宋远航帮我收拾的时候，询问我要不要去看京剧。他买了2张在国家大剧院上映的《锁麟囊》的剧票。刚录制好的视频，后期还需要剪辑。以前都是我自己剪辑，而且我更新的频率非常稳定。若是因为这是延迟更新，对喜欢我视频的朋友来讲，也是一件不太尊重的事。实在是不好意思，宋先生，我必须完成我的工作。等我完成后，我请您吃饭作为补偿吧。你工作要紧，我可以在旁边看着你吗？
可是票怎么办？没事，我一会问问有没有朋友要看，送给朋友。他实在太真诚了，我不好意思拒绝他。我给他倒了一杯果汁，然后认真剪起了视频。以前我剪他的视频时，总会来回看他说话的场景，现在他就在我旁边，我不敢太明显。做起自己喜欢的事时，我全身心地投入进来，渐渐忽视了旁边的他。正在渲染一个拉近的镜头时，宋远航突然按住我的右手，起身靠过来，他一点点地逼近，我被这举动吓傻了。他轻轻地吻了一下我的嘴唇，一瞬间就离开了。舒燕，做我女朋友吧。我看着他的脸，心跳得很快，脸颊热得发烫，脑子里糊成一团。宋先生，其实我真的挺喜欢他，这种事突然又意料之中。我稳了稳心神，面对表白，我慌乱的样子确实有些呆笨，好久没有这种暧昧又甜蜜的心情了。我主动亲了他，离开时还恶作剧地舔了一下他的下嘴唇。好，宋先生，我们交往吧。我扳回一城，可感情是经不起这样较量的。他把我抱在桌上，相当热情，身体紧贴着我，吻了许久才放开我。他在我耳边喘着粗气，我一动也不敢动。这种时刻，我分外享受。宋远航搬到我的住处来跟我一起住，我们正式同居了。虽然对于大部分人来讲，这个速度属实太快了，毕竟我们才见过2次。但我跟宋先生都喜爱这个决定，我们有更多的时间可以交流，当然也有了更多的时间亲密接触。我曾经有段时间失眠，整夜睡不着，依靠音乐渐渐缓了过来。现在睡觉保留了睡前听歌的习惯。宋远航虽然不习惯，可现在他被我影响了，开始调起了歌来。睡觉前，我总会跟他就睡觉前听什么歌产生争执，最后2人终于达成一致，一个人出题，一个人答题，答出题的人选择放什么歌，答不出就由出题人选择放歌。前几次他出题总是让着我，会出一些比较简单的常识题，后来连着几天都是我播放的 Queen 振奋人心的歌，他闹得睡不着。今天他下狠心出了个不常见的题，引力时间延迟效应是指。我完全不知道怎么下手，我一边气自己不好好用功读书，一边气他不疼惜我。我闷闷不乐，背对着他蒙头睡觉。卧室里单曲循环着他最喜欢的《迟到千年》，他半天也不来哄我，我越想越气，在被窝里气哭了。他洗完澡出来后，掀开被窝，发现我满脸泪水，一时慌得不晓得怎么办才好，把我圈在怀里，低声哄了起来：“是我不好，燕燕不哭了，我给你讲讲引力时间延迟效应。”我埋在他怀里，好不容易止住了哭泣。那你还要唱 Killer Queen 给我听？我闻着他身上清爽的沐浴露味道，他刻意压低的声音在卧室响起，哼唱了一段。我迷迷糊糊都快要睡着了，他开始舔我脸上的泪痕，温热的触感瞬间就让我惊醒了。我手抵着他的胸膛，稍稍推了一下，他却一下把我压在被子上。今晚都听燕燕的，但是燕燕我怎么办呢？他用炙热的身体不断挤压着我，铺天盖地的吻让我无处躲藏。他每说一句，便要在我身上留下一处痕迹。当雷达信号途经一个大质量的天体时，这种时刻，他讲起这个，我感觉身体更加敏感，只怕是要一触就要情动不已。他却用力一顶，手也不安分地四处煽风点火。在观测者看来，这个信号发射到指定目标以及返回的时间，都要比没有大质量天体存在时所需的时间略长。求求你了，我觉得自己马上就要攀上情欲的巅峰。与引力红移的区别在于，它是引力场造成的纯粹时间延迟效应，并不改变信号的波长。我已经有点听不清他在说什么了。最后他解释时间延迟量的公式的时候，我已浑身酸软无力。他还要一边欺负我，一边用充斥着欲望的声音问：“宝贝，会了吗？不会的话，我再教你一遍。”我呜咽着低声地喊着：“会了，会了。”醒过来的时候，天已大亮，正是周末，他不用去上班，刚锻炼完回来。我一点也不想起，想起昨夜的事情，不觉得又羞又骚。他吻着我的额头，身上满是早晨的薄雾气息。我怕冷，缩了一下脖子，他捉弄似的不停亲我。由于他的很多工作具有保密性，我们不常在家讨论他的工作。好些时候，他会几夜的不回家，他全心投入到自己所挚爱的领域里。我偶尔会有一点点的失落感，因为他都是不定期的忙起来，突然消失几天，然后又像没事人一样出现。最长的一次，他消失了2个月，然后新闻里就大肆报道某航天器的成功。我看了新闻，心里那种空荡荡的感觉愈发严重了。这期间，我的小侄子出车祸去世了。听到消息的一刹那，我呆愣了片刻。小侄子父母白手起家，夫妻2人南下经商，一去10余年。小侄子自小在我家长大，几乎是我看着长大的。我经常辅导他作业。他刚上初中，明明在最美好的年纪，却突然去世。我经受不住这个打击，特别需要一个人陪在身边。我给宋远航打电话，电话一直是无人接听。我给他发消息也石沉大海。我开始恍惚起来，白天精神差，夜里又整宿的睡不着。这期间，我回老家参加小侄子的葬礼，看到他照片的一瞬间，眼泪决堤而下。我感觉到生命如此脆弱，此刻我感觉我需要一个人支撑着我。我真的好希望宋远航此刻在我身边。
回京后，我一个人收拾了屋子。宋远航那天早上如同往常一般，亲完我的额头就去上班了。他随手扔在换鞋凳上的灰色外套，我还挂在门口的衣架上。我看着这个灰色外套，心情复杂。我没想到的是，这期间宋远航回过一次家，不过是他自己的家。他回家拿资料，看到我发的消息，打的电话，他也来不及回复，就又立即返回了工作岗位。他回家的时候，脸上胡子都长长了，看起来老了好几岁，眼底的青涩是掩饰不住的疲惫。我又不忍心责怪他，替他放好了泡澡的水，然后去厨房给他准备起了晚餐。他醒过来的时候，外面落日余晖映照在高楼大厦的玻璃墙壁上，五彩斑斓，却又似乎稍纵即逝。我盯着落日出了神，直到听到他叫我燕燕，几点了？我看了看桌上的手机，6:01刻了。饿了吗？晚饭我已经做好了。我不知道为什么，我有点不敢亲近他。是有些饿了。燕燕，你过来。他从床上坐起来，被子滑落到他的腰间。我走到床沿，坐在他身边，尚未坐稳，就被他一下子揽到怀里。他双手紧紧抱着我，好久没闻到燕燕的味道了，真是想念呢。远航，我也很想你，很想你。说着，我仿佛所有的委屈都得到了宣泄，眼泪忍不住就流下来。我好想远航可以一直陪在我身边，至少某些时刻。他看我哭了，突然慌了起来，用手一下一下地抚摸我的头发，试图安抚着我的情绪。燕燕，不要哭，是我不好。他似乎也很想我，说的时候声音也有些哽咽。我在他怀里哭了许久，像是抓住救命稻草一般的嚎啕大哭。从前医生建议我，哭泣有助于缓解压抑的情绪，果然，哭泣以后我整个人轻松多了。我前几天买的书《古代神话与民族》到了，是我们之前一起讨论过的。现在就罚你每天读书，哄我睡觉。刚哭完，我声音还有点带着鼻音。好，这怎么能算惩罚呢？难道没有其他的惩罚方式吗？他坏笑了一下。如果曾经见过宋远航做实验的样子，很难想到他还有这副模样。你快收拾收拾，起来吃饭了，再磨蹭下去，菜都要冷了。那我要燕燕帮我穿衣服，我没力气了，不穿我就不起来。宋远航像个小孩子撒娇耍赖。你懒死了。行。今日我就伺候宋大爷宽衣了。宋远航科普的视频在网上意外的火了。原来如今大家对他这样聪明又赤诚的男生趋之若鹜。在浮躁的社会环境下，他这样坚守本心，全身心投入到自己钟爱的领域里，是一件令人羡慕又佩服的事。每天都有陌生朋友在我的视频下面催促我邀请宋远航再来科普。我把这些评论给他看，他笑了起来。其实现在的环境，做科普是一件很吃力不讨好的事，信息爆炸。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知识领域和见解，稍微跟自己认知相违背的都会被人说不严谨，难为了这些网友。竟然因为我对天体物理有了如此大的热情，我也算是为这个行业做了微末的贡献了。你要是觉得拍科普视频有意思的话，我替你单独开个账号，我替你打理，你做内容输出，我来负责后期。你可以科普你想要科普的任何知识，我认真的考虑这件事的可行性。宋远航如今炙手可热，这个想法非常诱人，我甚至都想到了账号上线后粉丝数暴增的情形，心情如同血液开始沸腾起来一样兴奋。不聊，我就偶尔在你的视频里科普就行了。我没想到他拒绝了。为什么呀？这样以后别人无论在哪里看到我，身上都会打上你的标签，我是属于你的。谁要是再说我们家宋远航不会说情话，我就要判他把这句话抄1万遍。呜呜，你说这句话是不是想要我心脏跳停了才好？我心里极是高兴，刚刚沸腾的血液就像喝了一瓶上好的红酒，温热迷醉。此刻看他哪里都觉得顺眼又贴心，心脏的每一处都被安抚得妥妥帖帖。全天下再也不会有人这样合我的眼了。那燕燕心脏可不能跳停了。宋远航正坐在书桌前看书。自从他搬来跟我一起住，我的房子变得拥挤了起来，可这种拥挤处处让我觉得安心。他头也不抬地继续看书，嘴角却挂着一抹笑意。许久，我心情平静下来了，但是只要一想起他方才说的话，我内心就会涌出一股暖意，慢慢传至四肢百骸，一点一点抚平那些不安和躁动。远航，如果以后被人问起来，觉得最幸福的时刻，那我肯定会说此刻阳光透过巨大的玻璃落地窗投射在我俩身上，我在沙发上用笔记本电脑整理素材，他在看书，偶尔他看到了有趣的地方会讲出来跟我说，我俩会讨论一下，时间很快就过去了。宋远航一直很忙，回家都10点了，我很早就困了，但是不敢自己去洗澡。我喜欢叫他在浴室门外站着陪我说话，我总是害怕一个人洗澡洗着洗着下水道突然会钻出蛇来。这个阴影来源于小时候不懂事看的一部鬼片，虽看不懂情节，但是那个从马桶钻出蛇来的场景一直让我很害怕。我叫他站在浴室外陪我说话，他说他也累了，要一起洗了赶紧睡觉。我骂他不要脸，他说你身体哪里我没看过，我就真的只洗澡。他说的格外义正言辞，配上他清冷的气质，好像是我有了不健康的想法，污蔑了他的清白一样。我半信半疑的时候，他拿好了我俩的浴巾，还愣着干什么呀？快进来！我磨磨唧唧的不愿意脱衣服，他背对着我脱完自己的衣服后，转过身来脱我的。卫生间空间不大，他转过身后就离我很近了。我拍开他的手，自己脱了衣服，也是
都同居这么久了，我还害羞，确实有点矫情了。可事实就是我根本没有污蔑他。洗完澡后，我是被他抱到床上去的。他还说了一句，托尔斯泰在《复活》中说过，人性受精神控制，兽性受人类欲望控制，人性的精神世界可以满足，兽性的精神世界无法满足。我觉得他说的不对，我今晚兽性的精神世界就非常满足。我毫无力气跟他争辩，对于他这副得了便宜还卖乖的样子非常不爽，伸手拍了一下他的脸，那力度跟抚摸也差不了多少。原来燕燕还有力气啊！宋远航刚躺下去，又半撑起头看我，我闭上眼，睡吧，哥哥。燕燕一点力气都没有了，没有力气还说这话来招我。他凑过来含着我的嘴唇亲吻了一会，今天先放过你，燕燕。我这一刻很幸福。从前我觉得做研究是一条单向道，我只能往前走，可以偶尔往后看，但是永远不知道路的尽头是什么。他替我掖了掖被角，但是跟你谈恋爱，我哪怕是付出生命，你对我笑一下，我都觉得值得。原来有人回应是如此的容易令人满足。燕燕，我什么也不求了，我实在没力气。他发自肺腑地对我说了贴心的话，我挪到他怀里去，轻轻哼哼了2句，惬意满足地睡过去了。我以为我们会一直这么幸福下去，直到上一次他们实验室对国家航空事业做出了卓越贡献，主流媒体大肆宣传宋远航年轻有为，他是肯干的形象，特别适合宣传。他参加了一档黄金时间的访谈节目，所有专业相关问题问完后，主持人想要活跃气氛，问了一个轻松的问题：宋先生，您如此年轻有为，想必追求者众多，是否有喜欢的人了呢？宋远航笑了笑，双目直视镜头，一板一眼地说：物理是我永恒的追求。主持人被逗笑了，又转到了专业的问题上。我看着采访录像，一遍一遍地听着，物理是我永恒的追求，物理是我永恒的追求。心里圆满无缺的恋情开始出现了裂缝。这个时刻，他为了保持节目的严肃性与专业性，说话滴水不漏，完全没有问题。可那个问题明显就是一个普普通通的题外话，他纵是说上一句我有喜欢的人了，那也不会被主持人怎么样。可是我觉得我吃物理的醋确实有些无理取闹了，便将这冒出的情绪强行按了下去。由于主流媒体的曝光，宋远航彻底成为了话题中心人物，他所在的实验室也因此收到了很多申请，不乏一些优秀的申请者，最后真就留下一个履历非常出彩的候选人周晶晶。周晶晶硕士时跟宋远航一个导师，博士时他赴国外求学，这些年在国外的知名实验室也有不少的研究成果。最后通过重重审核后，他进入了宋远航所在的实验室。知晓这件事的时候，宋远航已经跟周晶晶合作1个多月了。他有天下班回来，突然对我说，实验室里来了非常了不起的漂亮师妹。我一听就寻思不对了，宋远航平时很少会注意到异性，尤其是很少会注意到异性的长相，这次他注意到师妹，我晓得事情不简单了。吃物理的醋，这是我还没消化呢。哪里来的师妹啊？你们实验室不都是男性吗？我试探性地问了下，心里忐忑得很。新来的，最近刚到实验室，跟我一个项目组。我们之前硕士研究时也是一个导师，这次又共事，属实是一件高兴的事。我看他那样子，确实是非常高兴。我心里冒出一股子酸味，到底是哪里来的这么多事值得我吃醋的？我从前不谈恋爱的时候，觉得那些恋爱中的小事这都能吃醋，十分不可思议。如今想来，谈恋爱是贪心的，屁大点事我都能在心里上演一出大戏。新来的同事好好照顾。我本想说，宋远航，你不能喜欢他，你只能喜欢我。可是转念一想，我对这事应该表现更得体一些。我们组确实打算过2天吃个饭，搞团建。从前几个大老爷们团建，无非就是换个地继续聊学术的事。这次有了异性，团建搞得倒是有声有色了。我一听这话，心里更气了。一方面气他没看出我生气了，一方面却在心底怀疑，他难道更想要一个与他志同道合的红颜知己？自从知道宋远航实验室来了周晶晶以后，这个名字经常出现在我们的生活里。今天我跟晶晶新发现了一组数据异常，晶晶确实思考方式非常独特，等等之类的。我应该一开始就表明我的态度，我好想告诉他，我不想听。远航，晶晶知道你有女朋友了吗？啊？宋远航一时没反应过来。燕燕，我们是纯粹的学术交流，不包含任何私人感情。他这一句话又叫我毫无还嘴余地了。他好久也不来我的科普视频做嘉宾了，我晓得他忙，也没好意思提。我整理了一下他每次的素材，做成了合集。被采访时，物理是我永恒的追求也剪辑进去了。剪的时候心里不是滋味，可剪完了又骄傲又自豪。这是我男朋友宋远航。我存着私心，这视频剪得特别好，很快就成为热门视频了，还被主流媒体点了赞。我真的只差把"这是我男人"5个字刻在视频首页了。他们团建那天，他回来特别晚，我太困了，熬不住，先睡了。他回来把门敲得震天响，原来是酒喝多了，但是他明明带了钥匙的。我睡眼惺忪去开门，发现是周晶晶送他回来的。我帮着把宋远航扶到了卧室。麻烦你了，你是晶晶吧？这么晚居然还要一个女孩子送。明天远航酒醒了，我要好好说说他。这么晚你一个人回去不安全，要不在这附近找个酒店先住下，明天白天再回去。
不麻烦的，宋师兄也是因为高兴酒才喝多了吗？你是宋师兄女朋友吗？真漂亮啊！宋师兄怎么一句都没提起过？我怕宋远航喝多了吐床上，一时没细想这话。现在治安好得很，我家也不远，我家从前就跟宋师兄家是世交，我们爸妈还认为我们俩以后会结婚呢。从前住的也近，我就想着顺路一起回去嘛，没想到宋师兄搬来跟你一起住了，才走得远了。这下我彻底清醒了，原来是来找茬来了。我看了看他，心下计较了接下来怎么说，可我实在是觉得两个女人为了男人争风吃醋的事实在是有损女性气质。我顺着他的话说了句，也是，你们俩门当户对，无论是教育背景还是家世渊源都挺般配，我跟你宋师兄也就是男女朋友，以后也不知道能走到哪一步。周晶晶听了我这话一愣，娇俏的脸上爬上一丝红晕，原来她还是晓得支持的。这么晚了，我就不送了，你打车回去吧，到家了给你师兄发个消息，报个平安。好叫我心里也放心。送走他以后，忙前忙后照顾宋远航，安顿好他以后，我在沙发上睡了一夜。他早上醒过来的时候都10点了，宋远航揉着脑袋，头发乱得像鸡窝，一身酒气还未散去。你臭死了，快去洗澡，还有把卧室收拾一下。燕燕，是我不好，我昨天跟师妹聊起了旧事，高兴多喝了2杯。我听了这话，一晚上的怨气没处撒，心上又是添了不快。昨天是你师妹送你回来的，你好好谢谢人家吧。我今天要出去拍视频，你自己吃饭吧。我背起收拾好的器材包，一眼都没看他，径自出门了。我随口编的理由，出了门还真不晓得干些什么好。一个天气晴朗、气温宜人的周六早上，我漫无目的在大街上乱逛，有家却不能回。我翻了翻手机的联系人，几次想约个人出来吃饭，最后也是不了了之。这饭十有8九也是吃的没有滋味的，何必扰了人家周末？我去图书馆坐了一整天。回去路上我看了一眼手机，一个消息也没有。回到家后发现宋远航也不在家，我心里又气又闷，收拾了一下准备看看剧就睡了。宋远航这时打来电话说他回家住2天，他父母前2天给他打电话叫他回家，想他了。好，你在家好好休息，睡着之前我心里突然慌了起来，我们俩干脆就这样散了吧。要不说女人的第6感是准的呢。我俩果然是散了。他回家2天，原来是与周晶晶一家吃饭，他们2家其乐融融吃了个饭，双方父母有意撮合2人。说起这事的时候，我们俩正在外面吃饭，我咽下一口菜以后放下筷子。宋远航，我们俩这样算什么呢？你觉得我们能走到哪一步？好好的，怎么突然说起这个了？自从你师妹进了实验室，我俩之间总是绕不开她，你们双方父母就差定下婚期了，这个问题不解决，我们就要好好考虑一下我们之间的事了。我们俩之间关我师妹什么事？我们就是普通的同门情谊，你总不能希望我身边一个异性朋友都没有吧？燕燕，我以为你跟其他人不一样，我从前就特别感谢你不会无理取闹。我没忍住笑了一下，我自己都不知道为什么笑。我以前觉得我俩心有灵犀，聊什么都没有代沟，可是现在我想不通，他到底是真的没有察觉到我们之间出了问题，还是在享受2个女人对他的追捧？他这么聪明，难道看不出来周晶晶的心思吗？宋远航，咱们俩就到此为止吧。我也不知道哪里来的勇气说出这句话，可话一旦说出口，又不好收回了。燕燕，你最近一直这样，不太正常。那我们分开一段时间，正好你也冷静一下。好，你抽个空搬出去吧。我觉得下一刻就要哭出来了。他怎么能这么欺负我？怎么能？不知道宋远航是不是被我动真格的样子吓到了？他筷子捏得死紧，手上青筋都凸出来了，脸色难看了起来。好，下周末我就搬。他赌气似的说完这句话。晚上睡觉时，我俩躺在床上，各自一边，明明才1.8米的床，中间似乎隔着银河。我心里睡不着，下午吃饭说出的话，我有些赌气，可他把我置于没有转圜的余地。我认真思考了起来。燕燕，我不想搬出去。原来他也没睡。我下午说的是气话，我也不想你搬走。我翻了个身，这时候他也翻过身来，我们瞬间就能呼吸相吻。燕燕，以后我做错了，你指出来，不能再拿分手来吓我了。他把我搂在怀里。我心里膈应周晶晶呢，她烦死了，老盯着你干嘛啊？这个是归根结底还是你不够信任我的问题。我对她毫无想法，我们一个项目组，经常交流实属平常。远航，你对他没想法，但是抵不住人家对你有想法，你不跟他说清楚，他就不会消停。我平白无故去说些什么话呢？刚刚恢复的心情又跌入了谷底。算了，你还是搬出去吧。什么时候你意识到这个问题了，我们再聊。宋远航第2天就搬出去了。搬家的时候他冷着脸，一直也不说话。我想说点话缓解一下气氛，可看他完全一副无理取闹的样子，又不想说了。等等，宋远航听我叫他，瞬间就转过身，眼里满含期待。要是留下吧，期待的目光瞬间就消失了，取而代之的是气愤不已。我把家里打扫了一下，坐在沙发上发呆。屋子里到处都是他存在过的痕迹，东西也没收拾干净。我把剩余的东西打包好以后寄到他家，我跟房东商量了一下退房日期，赔了违约金，把租的房子退了，重新找了一处。
半年后，我正在胡同拍素材，被人轻轻拍了一下肩，回头一看是宋远航。我以为我们俩不会再见了，分手就形同陌路，谁能想到还能再见？看来北京城还是不够大。舒小姐，好久不见。她如同从前一样温柔，笑意却不达眼底。是好久不见了，从前我们恨不得彻夜畅谈，可如今连一句话都说不出了。舒小姐有空赏脸吃个饭吗？吃饭的时候，她试图多次找话题，我跟着应和2句，我实在太别扭了。刚才怎么就稀里糊涂的答应了跟她吃饭呢？这顿饭吃得我浑身难受，我吃了2筷子就不吃了。她伪装了一晚上的温柔，快要绷不住了。既然饭菜不合胃口，我送舒小姐回家吧，我不想跟她纠缠，不想让她知道我现在的住处。不麻烦宋先生了，我自己回去就好。舒小姐何必这么防备？难道是舒小姐怕我知道了你的住处，骚扰你吗？她什么时候学了这些混账话，竟拿来气我？到了楼下，她又一副非要送上去模样。我想了想，再说显得我矫情，或许就真的只是她绅士风度而已。我到家了，今天麻烦宋先生了。不请我进去喝杯茶吗？我刚关上门，他装了一晚上的绅士风度全没了，他把压在门上吻，我用力挣扎。宋远航，你放开我！我说分开冷静一下。你倒好，发消息不回，打电话不接，直接就搬走了。你是打心底想要跟我彻底分手？我天天想，天天琢磨，你是不是就是腻了我，正好找个借口赶我走呢？我越是抵抗，他越是用力压住我。你先放开我！我不放，我这半年度日如年，吃也想你，睡也想你，找又找不着你。你好狠的心，我不敢相信你就这么抛弃了我。他把头埋在我肩窝，低声说着，委委屈屈。我看了好多书，怎么也想不通，我们就这么完了。是你说的冷静一下，如果经常联系，那冷静期就没有意义了。那你打算什么时候联系我？我确实没有再打算联系他，我打心底认为我们俩彻底分手了，低声下气去找他，我根本做不到。你就是不想要我了，燕燕，你好狠的心。他见我回答不出来，一时脸色又变得难看起来，温存了半天暧昧气氛，一瞬间都消失了。我当初就不该搬出去，我告诉你，我们没完。我见他半天也不走，那脸色就像是在说，你要是敢赶我走，我当场收拾你。时候不早了，你早些。我早些什么？我先去洗漱了，我下去拿一下洗漱用品，我车后备箱里背着呢。你这狠心的女人，我留了那么多东西，好找借口回来拿。你倒好，一下子打包全寄回去了。我看着那东西，气得3天没吃饭。宋远航，我不能留宿你，于情于理，我都不能留他住宿。那我去车里歇一晚，他理所当然的样子，存心让我难受。我不会连夜搬走，你回去吧。燕燕，我看不到你，我睡不着，我去车里睡，看着你房间的窗户，我心里安心一些。现在天气冷，车里哪里能睡人，我不忍心。算了，你睡沙发吧。好，我去拿睡衣。他洗澡的时候，我拿出被褥枕头往沙发上一放，发现沙发有点小，对于他1.8米的身形，属实有点挤。可是我又不想睡沙发，算了，管他呢。他洗完澡出来，见我拿出被褥，阴沉了一晚上的脸瞬间高兴了起来。他躺在沙发上窝成一团，我看了都难受，这睡一晚起码浑身要疼1星期。宋远航悄悄爬上我的床的时候，我干脆装睡着了。他见我没醒，小心翼翼把我圈在怀里，不一会儿就听到他平稳的呼吸声。我本来担心他要做些什么，听着他的呼吸声，我也沉沉睡去了。我是被他弄醒的。我睁开眼，看到他的脸还不适应，他英俊的脸放大在我面前，我顿时脸红了，好久才回过神。我掀开被子看了看胸口，全是红痕。我结结巴巴半天说不出口。我一醒来看到燕燕，我忍不住，你先从我身上下来。我说出这句话都羞耻的不行，他却赖着不愿意。你答应我，我搬进来住，不然我就不下去。你先下来，你先答应，你先下来，你先答应。一大早搁这儿说相声呢。燕燕，我告诉你，我忍了一早上，你再不答应，过会求我都不好使了。半年未见，他耍赖的技术炉火纯青，我被迫又跟他同居了。我这个住处离他实验室远，他上班很辛苦，可他似乎觉得无所谓，还每天开开心心去上班。上班前千叮咛万嘱咐，发消息一定要回，打电话也要接。我送他出门，他迟迟不走，问了半天才说，燕燕从前都会亲亲我再让我走的，现在燕燕不爱我了，是我缠着燕燕，我不该贪心。可我就想像从前那样，我觉得他越活越回去了，根本没有一点成年人的样子。你再得寸进尺，现在就搬出去，他的开心打了折扣。我见错了，他那副得意劲儿，心里终于觉得有些分寸感了。他倒是有些改变了，无论多忙，都会给我发消息说一声，我不秒回，就立即一个电话过来，问我在哪，在干什么，粘人的紧。我好几次想问问周晶晶的事，可从前闹了不愉快，就是因为他，若是又因此事生了嫌隙，我怕宋远航变得更加变本加厉，若是不说，我心里老记挂着，不舒坦。福经，重离之后也。离为高辛氏火正，以纯药敦敷，天明地德，光昭四海，故命之曰祝融。
其功大矣哉！他正在给我读睡前读物，是我原来买的古代神话与民族。他最近沉迷于培养我依赖他的习惯，包括这个睡前读书。就在我将要睡着的时候，突然听到他说，师妹1个月前结婚了。燕燕，我从前不觉得他会成为你我之间的阻碍，可是上次我根本没有意识到，你生气不是因为他，而是我的态度。我现在觉得这个事你应该知道。我知道了，你接着读吧。这段时间最后的障碍被扫除了，我心上一轻，在他温柔的声音中渐渐睡去了。夫成天地之大功者，其子孙未尝不彰。禹、夏、商、周氏也。禹木能听邪风，以成乐物生者也；夏禹能担平水土，以品出数类者也；商气能和合五教，以保于百姓者也；周气能播植百古书，以衣食民人者也。